你去讲太错啦。你这块就食水啊。我无滴，无拢会滴水啊。对啊。对，重心影响重心。对哇。细胞的招皮啊。啊，这拢看安尼。快点别急啊！哇对。我在研发，因为现在只是这个，但是真正它还有履带的部分。这个。还有我们这边。电动嘛，装个在位。电，这点噪音有响。噪音小。弯爪，正爪。哦，红。今天为什么要会歪来弯去啊？歪来弯去不行啊！白绳子的，这个绑架。这样都不会晃。所以这是意识清醒的时候，对，他意识昏迷。你还没喝完哦？我刚刚被雨水滴进去。这样你就不敢喝了？不要雨水了，我敢喝压力好吧？为什么在雨伞里面还会滴水？奇怪。飞机的，飞机叫的，这边操作，这边甲阮解释。没有拍吗？啊？可以拍，它就是这样子拨，到我要做的这边操作。不用下力的，直接遥控，大概到遥控那边都，因为那边有水。你可以的话，我现在等一下没停哈，打直的时候再前速加速哈。OK。我现在打直了，现在两个马达同时推。变快哦！妈妈跟你生独木舟嘞。我现在是救生遥控法，电动型的救援方式，然后拉橡皮艇。橡皮艇上面坐满6个人，然后这个扭力是一个80磅推力，160磅的推力。我现在很成功的把船上的人员拉回来。但是这种电动式的呢是无污染、无噪音，速度是不快，但它扭力非常大。就是天候不好的时候，因为又避免可以救援者又牺牲生命，这是提供另外一种救援的选择。遥控救人这种遥控距离目前是1公里到20公里。好，所以但是高功率的话都是需要经过申请才可以合伙。研发的时间大概从去年就开始，但是去年是用引擎的，引擎因为会有熄火的问题，所以今年改用电动的方式，整个救生遥控船是防水的方式，就翻了也没关系，人员可以避免牺牲生命这样，牺牲生命。
所以不希望这种牺牲生命的情节的发生，所以研发师用遥控的方式，救生遥控。回来，用叫的都转来哦。蓝灯朝向我们这边已经渐渐的回来了。闭水了！表情那么开心，认真一点，你表情那么开心干什么？我依个闭水就够了，那我依个要死了，你就讲这块地面嘞。这无水流较好撞。好，回来了。安尼就见啊，就迄条水啊。你这个速度无紧，后边。这可能。这拄个另外转落起来嘛是高拖。到了。